露在去年一月和圈外男友王先生结婚，并在今年三月生下儿子小初一，一家三口的生活相当简单幸福。十五日适逢母亲节，而这也是 Sandy 的第一个母亲节，她也特别在网上发文吐露心声，表示谢谢大王小王让我成为母亲。她人生第一个母亲节就将平静安稳的度过了，散散步，喝杯热奶茶，聊聊天，也顺便看着小初一的脸，笑着泪流满面。她透露在母亲节这天，儿子的眼神与她对焦，并清楚明了的给了她几个奶音，配上真心的笑容，让她整个人被彻底融化。同时还晒出自己与老公的合照，看起来相当幸福。而小初一的照片虽然脸被挡着，但看得出来手长脚长，有遗传到爸妈的好基因啊。